大家好，我是大康。今天呢，我们超脱一下，放眼宇宙，我们来聊聊关于外星人的一些争论。随着人类科技的不断发展，人们的视野也变得越来越宽广，思绪也变得越来越遥远。于是呢，关于外星生物或者叫外星人吧，人们现在呢比以前的任何的时候都更加的关注。人们现在已经经过了那种最初的简单的好奇，现在人类开始认真的思考，我们是不是真的应该去探索和寻找外星生命呢？因为现在呢，已经有了一些动手的能力，人们已经走得挺远的了。那在动真的来真的之前，首先就要想清楚，我们到底要不要这么干？这么干会不会招致严重的后果呢？说来，这是个非常有趣的讨论。在科学界呢，基本分成了两大派，一派呢是拒绝接触派，一派就是勇于探索派。而这个拒绝接触派，实际上在台面上的基本上就是一个人，这位就是霍金。他在他那个著名的纪录片里边，他详细阐述了他对外星生命的看法和观点。霍金呢，首先认为外星人是存在的，他的理由非常简单，他指出说，宇宙呢有1000亿个星系，每个星系又含有数亿颗的恒星，宇宙是如此之大，地球不可能是唯一拥有生命的星球。他说，我从数学的逻辑上来思考，只看这些数字就可以极其合理地确定外星人的存在。我们真正的挑战是弄清楚外星生物它到底长什么样子。他认为呢，大部分的外星生物等同于相当长时间里主宰地球的那些细菌或者是简单的生物，但是少数的生命形式可能是智能化的，它们对人类是一种威胁。霍金相信，与这些生命进行接触，对人类来说，结果将是灾难性的。他认为外星人可能会袭击地球，掠夺地球上的资源，然后扬长而去。他说呢，我们看看自己就知道智能生命是如何发展到无法自给自足的地步了。我设想他们应该是坐着大型的飞船来到我们的星球，不过呢，由于长途的旅行，他们已经耗尽了起飞时所携带的资源，他们可能已经成为了流浪者，并且伺机征服并且殖民他们所能抵达的任何的星球。所以呢，他的结论是，人类最好尽其所能的避免接触外星人，而不是试图寻找宇宙的生命并与之沟通。他说，如果外星人来拜访我们，我认为这个结果差不多就和当年哥伦布到达美洲大陆的情况一样，当时美洲的土著居民那可是深受其害。霍金呢，甚至做出了一个预言，他认为外星人到达地球的时间就在100年后，我们人类必须要在外星人到达地球之前找到新的宜居的行星，逃过被屠杀的命运。以霍金的名气，他对人类郑重其事地发出了这样严厉的警告，按说人们应该感到很震惊，引起人们的重视才对呀。但霍金的这个论断却遭到了科学界甚至包括哲学界在内的一致的嘲讽。有些学者呢，甚至不敢相信这是霍金这个层次的人说的话。他们认为，作为科学成就能够达到如此高境界的人，他的宇宙观不应该是这个水平的。说他的这些说法更像是一个科幻电影看多了的发烧友，而不像是一个科学家。你像作为诺贝尔奖得主，美国的天体物理学家乔治·斯穆特对霍金的说法嗤之以鼻，认为呢，对所谓的外星人威胁论的种种的担忧，纯属是杞人忧天。
可以讲呢，我看了一下，在科学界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另一个大牌的科学家站出来赞同霍金的说法。你像在科普业有一个非常有名的天文学家叫肖斯塔克，他说的呢是比较具体的，我们也听听他的观点。肖斯塔克就讲，如果我们真的担心我们在星际丛林中发出的这些呼喊，那么首先就要关闭 BBC、NBC、CBS 以及我们现在所有机场的这些雷达，因为这些广播信号已经流入太空很多年了，最老的已经离地球80多光年了。所以说，现在去阻止外星人去观看人类的那些娱乐电视剧已经太晚了，已经拦不住了。肖斯塔克认为，这纯粹是一种无端的恐惧。如果他们对我们星球的兴趣是为了我们星球所能提供有价值的东西，那么现在就没有什么特别的理由来担心他们了。为什么呢？如果他们对资源感兴趣，他们会有的是办法找到他们所需要的行星，因为地球上并没有具备其他星球所没有的一些特殊资源。我们地球就是一颗普通的行星，他们不用大老远的专找我们来。肖斯塔克讲，这不取决于我们是否对他们进行寻找，他们可能在10几亿年前就已经找到我们了。另外呢，这位肖斯塔克还有一套他自己的理论，他认为呢，一直以来寻找外星人的工作都是在一个指导原则下进行的，也就是那些外星生命应该是我们熟悉的那种方式，以这种方式在活着。于是呢，我们寻找的外星生命就必须符合几条生物化学的原则，比如说生命一定要有一定的年限，是可以生殖的，是有进化过程的。但是肖斯塔克指出，说到外星生物可能正在以一种我们人类所无法理解的智能的方式存在着，而不是以一种生物的方式。当然呢，他的这个理论在这个领域现在他也是个少数派。所以说呢，尽管前面有霍金的警告，但现在人类呢寻找外星生命的行动可以说一直就没有停止过。不但中国整了个大天线，天天在那儿折腾，在那儿干，美国、英国等其他国家也都在干。人们呢在聆听宇宙，在试图捕捉各种各样疑似的信号，同时也在往外发射信息，希望能够得到遥远的外星生命的响应。英国呢有这么一句老话讲，叫好奇害死猫。人类呢就是因为好奇，被好奇心所驱使，这文明才一直发展到了今天。现在呢，人类掌握到了一定程度的科技，现在面对着浩瀚的宇宙，人类的这个好奇心不但没有减少，现在反而更多了，现在问题疑问更多了。我想呢，即便人们知道探索会遇到一些风险，你像霍金这样的吓唬人类，不要干这个，千万不要干那个。历史上像这样的老学究呢太多了，但都阻挡不住人类的这个好奇心。所以说呢，人类的对外探索这是不会停止的，这个谁也拦不住，这就是人类的宿命。其实霍金在2010年他的这个说法一出来，当时就有很多的中外爱好者立刻发出了质疑，说他是不是看了刘慈欣在2006年出版的那本《三体》呀？因为他的这套说法其实就是刘慈欣当时著名的那个黑暗森林理论。说到这个东西呢，这几年很有名今天呢我们也回顾一下。刘慈欣在《三体》里，他总结了2条宇宙社会学的基本公理。第一条，生存是文明的第一需要；第二条，文明要不断的扩张和增长，但是宇宙中的物质总量基本保持不变。在这2条这个公理之上，他推导出了这个黑暗森林法则，是这么说的：宇宙就是一座黑暗森林。
每个文明都是带枪的猎人，像幽灵般潜行于林间，轻轻拨开挡路的树枝，竭力不让脚步发出一点声音，连呼吸都必须小心翼翼。他必须小心，因为林中到处都有与他一样潜行的猎人。如果他发现了别的生命，能做的只有一件事，那就是开枪消灭之。在这片森林中，他人就是地狱，就是永恒的威胁。任何暴露自己存在的生命都将很快的被消灭。这就是宇宙文明的图景，这就是对费米悖论的解释。被发现，总有一方被消灭。说到兵对兵，将对将，那边的科学家反驳霍金的那个拒绝接触说，在这边呢，我来反驳一下刘慈欣的这个黑暗森林理论。说到呢，跟很多的文科生一样，这个大刘呢，在描述这个理论的时候，没有准确的定义他们的前提条件。在他的这个理论中，好像所有的文明都处在同一片森林当中，大家的水平呢都是差不多的，手里拿的这个武器，这个家伙事儿也是差不多的。但是这样吗？所以我们首先要搞清楚几个概念。先说第一个，说到黑暗森林，如果在宇宙中有其他文明存在的话，那大家相处的是同一片森林吗？我呢看过一篇小说，这个作者呢大概是模仿庄子的寓言啊，有一个处世瞒氏的故事，讲呢说过去有2个部落，当时为了统一天下，计谋百变，杀的是血流成河，上演了一场可歌可泣的壮丽的诗篇。结果小说在最后一行字，他告诉你，这个故事其实说的就是他们家后院角落里的2窝蚂蚁。由于这个文明高度的不同，即使蚂蚁打得再惊天动地，作为人类也是毫无知觉、毫无感觉的。如果一个3岁的孩子从这个蚂蚁窝边跑过，那个动静震得蚂蚁们一定以为发生了什么历史性的大事儿。其实呢，这小孩就是想回屋子里边去拿根冰棍吃。你能想象人类和蚂蚁处在同一片的黑暗森林吗？说到1906年10月23号的下午，人类的第1架飞机飞到了3米的空中，飞行了60米。这是人类的第1次飞行，到今天还不到115年。1957年10月4号，苏联把一个卫星送到了大气层之外，到今天这件事儿还不到64年。1961年4月12号，加加林坐着一架简易的飞船，绕着地球呢飞了一圈，1个多小时以后回到了地面。这是人类的第1次，到今年也才整整60年。大数说吧，人类的这些所谓的科技行为，也就只有几十年的时间。难道我们就可以和其他像拥有 UFO 这样的宇宙文明来讨论黑暗森林的问题了吗？如果在宇宙中有其他文明的话，我看人类恐怕连那个刚会爬的蚂蚁都算不上。我们和其他文明根本就不处在同一个层次、同一片森林，这就是蚂蚁和人类之间的差异。另外呢，说到猎人，在这个黑暗森林理论中，在这片森林中，每个文明都是一个带枪的猎人。那为什么非要是人或者是类似人呢？地球的特殊环境造就了人和万物，其他星球的环境完全不同，它生命的形态也是不一样的。我们总是去完全不一样的星球，到那去找水，去找和我们类似的生命。说来，人类其实不是在找外星生物，而是一直在找自己的孪生兄弟，在心理上其实一直是这样的。其实这本身就是矛盾的。如果这个星球的环境不一样，它的生命的形态也是不一样的，那产生出来的文明自然也是完全不同的。另外还有猎枪，
既然文明处在完全不同的层次，那手里的家伙事儿也完全就不是一回事儿。说到蚂蚁的猎枪和人类的猎枪，那能相提并论吗？所以说呢，我们和其他的文明既不在同一片森林，也不是同样的生命，手里的家伙也完全不是一回事儿。所谓的这个黑暗森林理论，完全就是人类这群宇宙的蚂蚁自己的一点小念头、小嘀咕，是自己坐井观天的一点小见识，一点自以为是，哪谈得到什么宇宙法则呢？所谓的黑暗森林理论，就是刘慈欣心中的那个宇宙达尔文主义。其实，越是高级的文明，就越是开放的、善意的。善意是文明上升的一个必要的条件。一群内心狡诈的人是无法创造高级的文明的。就像当初耶稣把爱，孔子把仁义的那个人种在了人们的心里，人类才实现了文明的跃升，这才走到了今天。说到黑暗森林法则的本质，其实就是一种低端文明的价值观和世界观，这就是中共的思维模式，就是中国社会的一个生存法则。对于自己不熟悉的外部世界，特别是西方文明或者叫现代文明，先采取一种对自己有害的假设，充满了恐惧感和那种满满的恶意和害怕，不采取任何仔细的观察、沟通和交流，并且迅速把它加以扼杀。这其实是文明最初状态的一种本能的反应，实际上呢，也充分反映了在中国的一种生存的状态。资源是一定的，要想生存，就一定要击败其他人，是能抢多少抢多少，能捞多少捞多少。大家呢，躲在每一个的自我里边，彼此间充满了敌对、不信任和恐惧，充满了置对方于死地的那种本能的冲动。说到中国社会，那才是一个黑暗森林呐！同一片森林，同样的人，手里拿着同样的武器。而像这种的模型放在这些现代化的国家里，人家同样也是一定的资源，人们同样也在竞争，但是在现代文明中，人和人之间的关系它就不是这样的。这就是那位大刘所不能了解和不能理解的了。一句话，这个黑暗森林法则其实只是在中国社会的一个生存法则，这可不是什么宇宙法则。这里边充分体现了中国目前的文明水准和文明状态，所以说切不可以这个小人之心妄自来揣测宇宙。像这样的情况，在水平高一点的人类中都是不会出现的，更何况是那种拥有 UFO 那样的高级文明呢？当然，让我不理解的是，作为生活在中国某个落后角落的刘慈欣，想象出这样的理论，这是可以理解的。但是作为大师的霍金，竟然也有着同样黑暗猥琐的宇宙观。研究宇宙的人，难道不是应该更豁达、更开阔、更超越吗？老实讲，霍金对人类的这个警告，也使我对这位霍金的思想高度产生了怀疑。他真的是那么厉害吗？叹息声中结束我们今天的节目，谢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中再见。